洗完澡的牛牛就像一个小精灵，真好看，牛牛。毛都要掉光了，尾巴还有一点点湿。哄它一下，我来哄它，握个手。呀，握个手，握个手，妈妈给握手。被骗啦！牛牛，手呢？咦，又被骗啦！最会被骗了，妈妈最会骗小孩了，是吧？好了，今天帅帅的了。